哎呀，有人说我和宋小宝沾亲啊，说我像宋小宝。行，你们都让我模仿，这儿咱们就来一段，行吗？ 你们开心就行，为奴的做什么都愿意了呢。臭的大嘴流。自打我玩抖音以来呀，就独得你们恩宠，这后宫佳丽三千，你们就偏偏宠聪明一人，于是我就劝你们呀，一定要雨露均沾，可是你们分而不清呢，你们就宠我，就宠我，让为奴的情恨已堪呀。哎呀，厉害，你们最厉害，亏你们能想得出来，私信我那都。聪明，唱一首操巴迪卡吧。为什么总让我一个大老爷们唱这种女人歌？操巴迪卡，带你回家。行，既然你们喜欢安排，好吗？好的呢。操巴迪卡，欢迎大家。打开抖音之后全是美丽的泰国，我劝你回家，别问我为啥，有没有钱自己心里没点数呀。 Hello 啊 Hello 啊，别人录了个你若成风，然后下面啊评论清楚艾特我，我家聪明适合这种风格，我跟你讲，我跟你说这种风格非聪明莫属啊，呆萌可爱，就是现在我谐星都不能做了，我就必须走反串路子是吧。行，你给我等着。那我要唱了哦，好吗？好的呢。你若化成风，我幻化成雨，爱锁在每天，往事祝福流年。乖乖，我的小乖乖，你的样子太可爱，追你的男生每个都超级厉害了呢，我却害羞怎么 say hi， 害羞的我这样下去怎么办，怎么办，爱情甜又酸，酸的我的牙龈都有点干。Carol， 好几天没更新了，快长毛了都，然后那干啥呀，但我不存在，干啥子啊？啊！哎，你说话就说话，别老露你那双层牙，这是一天的。不行，飘了。哎呀，哎呀，哥，你这个手真的，我见过最好看的手。哎呀，这小手，真好看。不是手好吗？好的呢。出去！这天老给自己加戏，这一天的。这首歌写给你听，我想请你闭上眼睛。这首可能不太动听，但是我有足够的用心。这首歌写给你听，我想请你闭上眼睛。这首可能不太动听，但是我有足够的用心。 yeah, yeah,